不管你是感冒、新冠还是流感发热，老祖宗这2碗汤都不该忘。我们古人的智慧，难道真的比各种特效药差吗？你看，最近天气一凉，感冒患者就变多了，什么特效药、抗病毒药就开始铺天盖地的宣传。我们医圣张仲景救了那么多人的大青龙汤，反而呢被忘记了。在古代，其实哪有什么新冠、流感，那时候啊，它都叫实行感冒，就是你这样突然的咳嗽、痰多、鼻塞、口干舌燥、怕冷又发热，这时候首选的就是我们的大青龙汤，或者就是较温和的小青龙颗粒来解表散寒。那如果是感冒后喉咙干痒痛，喝水都不舒服，痰液粘稠，咳都咳不出来，甚至得了急慢性的咽炎，可以泡点麦烟柠茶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养阴清肺汤，帮助养阴清热，用起来也很方便，每天泡2包。所以啊，老祖宗的智慧能流传至今是有它的道理的，可以认真记下来。